今天吃个红油面皮，先来杯冰饮茶。看，是不是很有食欲？今天吃一个搅花鸡，好吐。鳗鱼火鸡面，好久没吃火鸡面了。今天吃五花肉，太香了。今天吃五花肉，搞一块，看，
芝麻汤。火鸡面来啦，好几天没吃了，最近比较忙，没有时间去更新。来啦，辣到不想说话。吃完喝茶，来吧，继续挑战吃火鸡面。先喝杯便宜茶。茶叶烫，茶叶烫着了。这今天吃的有点聪明。继续挑战吃火鸡面，先来杯便宜茶。鼻涕出来了，今天是两包料，好了。